然后比如说你要是要画要搞一篇文章或者是什么样的，我随便找一篇文章，我随便找一篇文章，这样啊，你先搓一下，它会把上面的那个什么，然后这个它如果太短的话，你点一下分割，它会把那个行给拼起来，拼起来以后，然后你可以先跑一遍自动啊，比如说你先跑一遍这个，然后这里面推理模式你可以随意的，就是先点自动分析，就是跑完以后，然后再用这个小助理去改图，还是很快的。就是它分为那个你强固定角色的改图方法和那个弱固定的一个方法，然后它这个比如说好了以后，你就可以这样直接跑。顾心意揉着不停跳动的太阳穴，挣扎着坐起身，映入眼帘的是一个破旧的房间。然后他跑完了以后，你就可以那什么。随后，顾心一个扎着2条羊角辫的小女孩正睁着，害怕的盯着转过来，小小的身子似乎也因为自己。然后我这个没有开修脸啊，所以跑得很快啊。就你基本上你跑那个什么都可以这么去跑。两人的身子已经在沙发上多成一。昏暗的房间，顾心意努力的看清两人模样，顾心意不得不把这个房间内再次给记住下。等顾心意再次睁开眼，他的眼神中已经充满了难以置信。自己这是穿越了，穿越到了这个同为了属于平 OK，我就不跑那么多了，就是这样。属于平行世界的自己，顾心意。然后这个选音乐是在这里啊，就这个音乐你可以自己选一下，就比如说你随便选哪个都行。我这个边我把音乐先关掉。映入眼帘的是一个点返回。映入眼帘的是一个，然后它这个声音不对啊，声音不对的这一帧你按 S 处理一下就行了。江城花园小区一间居民房内，对吧？江城花园小区一间居民房内，空气中漂浮着令人作呕的酒味。顾心意揉着不停跳动的太阳穴，挣扎着坐起身。映入眼帘的是一个破旧的房间，房间内一片狼藉，大黄的餐桌上彩纸散落，数十个空酒瓶散落在桌子下方。这是哪里？顾心意一脸茫然，一脸懵逼。自己不是刚参加完公司的庆功宴回家睡觉吗？怎么一觉醒来跑到这里来了？妈妈，奈奈这时，一道稚嫩的童音忽然在这昏暗的房间内响起，随后顾心意听到身后传来一阵窸窣声，他不由更加的懵逼，机械式的转过身体，只见不远处的沙发上，一个扎着2条羊角辫的小女孩正睁着圆溜溜的大眼睛，害怕的盯着转过身的自己。她的小手，然后这个比如说像这种图它是错误的，哎，这好像也没错，还有一个人，小小的身子似乎也因为自己的转身开始颤抖，与他一样颤抖。然后比如说你要江城，就比如你想要他那个，比如说某一张图，我来说一下这个改图是怎么改法啊？就是你看一下，你点第2个的时候，它这边它提示词都有。顾心意揉着不停跳动的太阳穴，挣扎的坐起身，映入眼帘的是一个破旧的房间，房间内一片狼藉。比如这个泛黄的餐桌上，这个你可以直接写啊，改破旧的房间，对吧？你就可以直接这么去写，然后每张图都可以这么去改一下。映入眼帘的是一个破旧的房间，房间内一片狼藉，泛黄的餐桌上。然后它这个它是有那个人的，就是那你就可以那个直接写啊，我不知道这边好像这边应该是有效的，我不知道是不是我卡了还是怎么。映入眼帘的是有点问题啊，这边我到时候再改一下。泛黄的餐桌上，实际上是可以在上面直接写的。映入眼帘的是一个破旧的房间，房间内一片狼藉，泛黄的餐桌上。就反正你只需要跑小图就行了，就这样。数十个空酒瓶散落在自己不是刚参加奈奈这时，
然后比如说这个小女孩，假如说你要是想让她那个高固定的话，你可以设定一下，比如说一个双马尾，啊，你可以直接这样清空，然后设定一个，设定好了以后，然后你把它那个。这时，一道稚嫩的童音忽然在这昏暗的房间内响起。直接让它设定一个，设定完了以后，然后你看一下是不是你要的。这时，这8岁太高了，应该是8岁。说什么不猎头呢？这时，一道稚嫩的童音忽然在这昏暗的房间内响起。就比如说你像这种这时就是你设定好了这种角色以后，你就可以直接在那个在这个设定角色里面，比如说你这个 AA 里面，你可以搞一下，搞完了以后，然后你点改图的时候，你机械害怕的盯着转过身，机械随后随后机械式的转过身，一个扎着2条羊角辫的小女孩正睁着圆溜溜的大眼，害怕的盯着转过身的自己，她的小手紧紧抓着一名女子的衣襟。一个机械式的转，一个扎着2条羊角辫的小女孩正睁着圆溜溜的大眼睛。就是你可以再看一下它这里面，就是包括它原始的提示词也可以借鉴一下。一个扎着2条羊角辫的小女孩正睁着。然后这个你就拿这个来设定啊，这样设定的话，它就会刚好比较符合这个剧情。随后这时，然后这个一道稚嫩的童音忽然在这昏暗的这个你就可以写那个 AA 做改杀，因为你这上面可以看得见这个剧本啊。然后比如说像这些词，你甚至可以直接对，就这样。就这样，你看。这时，一道稚嫩的童音，他就可以用你这个角色去遥控了。机械式的一个扎着2，害怕的盯着转过身的自己，小小的身子似乎也因为自己的转身开始颤抖。然后这种比如说你那个不好搞，你就直接把这上面的复制下来，然后你直接跑就行了。你看，对吧？与他一样颤抖的是被他抓住衣服的女子。然后这个两人的身子已经在沙发上缩成了一团，昏暗的房间内。然后像这种，比如说双人的话，那你首先你还得再设定一个人啊，你设定一个人以后，然后再用参考图，这样的话，他就可以把那什么，我试一下，不一定能出得来，因为他双人他会混淆嘛。所以说他这个，比如说他这个女子，与他一样颤抖的是被他抓住衣服的女子。你可以再设定一个，比如说他设定完了以后，与他一样颤抖的是被他抓住衣服的女子。我也没搞。与他一样颤抖的是被他抓住衣服的。比如说你设定了这么一个角色以后，然后你就可以给他设定了，比如说2号人物，然后你就可以，两人的身子已经在沙发上缩成一团，这样就可以 AABB， 然后选一个，比如说2个人，对吧？2个人我就这样，然后 ABB 做改杀，就这样。我试一下看能不能出来啊，就是。两人的身子已经在沙发上缩成一团，还没有出那个沙发啊，还是会有一些混淆啊，这是1代模型的问题，还是那个。
两人的身子已经在沙发上缩成了一团。昏暗的房间内，也这样吧，把上面的原始提示词复制一下。两人的身子已经在沙发上，还是有些混淆，反正是这样的。但是这是一个方法，就是如果你的那个设定没有那么细致的话，啊，可能它是直接就能出来了。然后这边你可以你可以换一些参考图试一下。就是多人的话，目前这个方法是不错的。比如说换一张参考图，我这没有找一些。你的参考图你可以自己收集一批啊，你觉得好用的参考图。两人的身子已经在沙发上缩成了一团，就是意思是可以到，但是目前来说的话，他这个角色多人的话还是会混淆啊。但是如果那个你的角色设定没有那么细的话，他可能有时候他也能凑合，反正就这个意思。多人目前是这个处理方法。顾心意努力的眯了眯眼睛，才看清两人。顾心意不得看清两人模样的刹那间，一股陌生的记忆。顾心意不得不又闭上眼睛。房间内再次变得寂静下，他的眼神中已经充满自己，这是穿越了，而且这个身体的主人也叫顾，属于平行世界的自己。江城花园小区，顾心意揉着不停跳动的太阳。江城花园小区一间居民房内，比如说这个空气中漂浮着令人作呕的酒味。第一张图，我这个后面我可能还得再加一个那个随机变化，目前还没有那个随机变化，感觉还是有点。你可以在这边啊，本来这上面这个应该打字是可以有效果的，但是这个我不知道我这个版本是不是因为我开了2个导致，好像这边也开了，后面再看一下吧。反正就是直接可以在上面改，也可以在下面改。你可以直接把后面的提示词这样。不停跳动的太阳穴。江城花园小区一间居民房内，空气中漂浮着令人作呕的酒味。姿势就这样的。对，你相当于可以把其他页的提示词复制过去啊，然后直接去改那个提示词。我这个是用的参考图啊，参考图忘记清理了，但是它也参考出来了。就反正就是你可以那个什么，你可以自己准备很多个参考图，然后这样的话，你基本上你调用任何姿势都是 OK 的。我没有准备那么多啊，这参考图你在网上随便截图就行了。顾心意揉着不停跳动的太阳穴。江城花园小区一间居民房内，空气中漂浮着令人作呕的酒味。看一下这个不用参考图，你跳。江城花园小区，反正就大概这个意思。